Hello， 你好，多谢你选购 My TV Super， 要安装 My TV Super， 欣赏我哋嘅精彩节目，只需要跟住我做以下几个简单嘅步骤。我哋而家开始啦。打开包装，你会见到 My TV Super 主机、遥控器、电压器、HDMI 线、LAN 线，分唔清啲线唔紧要，一阵跟颜色标记去安装就得噶啦。整个安装好简单，一共有三个步骤。如果你屋企有 WiFi 网络嘅话，你就唔需要用到 LAN 线。先插入蓝色标记嘅 HDMI 线，另一端接上电视机嘅 HDMI 接口，记住接口号码，将变压器接上电源，然后插入主机嘅红色接口，开启电视。选择你刚才接上的 HDMI 号码，下一步就是进行 WiFi 设定。步骤很简单，只需要在目录揀选属于自己的 WiFi。 如果你有密码就请输入密码，你也可以接驳外置 keyboard 去加快输入速度的。接好 WiFi 之后，输入回复电邮入面的客户号码和身份证头四个数目字启动密码。连结好之后，就完成整个安装步骤。你就可以随时随地欣赏到 MyTV Super 的精彩节目了。